欢迎大家收看乔林日志。一二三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乔林日志。今天乔林日志呢，带大家来这一家叫做 Austin's， 它是一间比较美式的家庭简餐店，虽然里面都会有肉啊、主餐啊，然后很多种的 side dish 给你选择，然后它 sauce 又是另外加，所以你又可以选择不一样的 sauce 加在你的整个 main course 上面，所以这样其实它的选择排列组合是非常多的。然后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它整个用餐环境，所以其实你如果要很多人来，然后来这里聚餐，团体学生来这里聚餐都可以，而且它价格不贵，所以大概都在20块以内。其实就算男生你吃很多肉的人，你也可以来这里吃吃看。所以介绍给大家咯。然后接下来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外面怎么样。那我们今天坐靠窗口的位置超赞。然后我朋友点的是 chicken 加 fish， 然后他点 black pepper chicken 跟 fried fish， 这两个是 main course， 然后这个是 coleslaw 跟 potato salad， 这样我们两个人加税完是28块吧。嘿嘿嘿，我们的餐点到了，这是我的 barbecue chicken， 它这个是鸡胸肉吧，然后上一集 barbecue sauce， 然后这我的配菜。马铃薯跟洋葱圈，这我朋友点的，这是 fish 跟什么 chicken， 然后这个是沙拉，还有什么东西？马铃薯 potato 沙拉跟 coleslaw， 然后这是它的酱，哦 chicken fish 酱很划算哎。好啦，我们要开动了。这间店排队排这么长，排到这里夸张哎！好，我们吃完主餐之后，我们来吃甜点。今天介绍这个是酒仙藕姨，那这个老板当初是去台湾的酒贩，真的去学怎么去做芋圆藕姨，然后再回到新加坡开店。所以酒仙的芋圆它具有台湾的特色的一个小吃，推荐给大家，大家也可以来吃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按订阅、按分享哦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我有影片上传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哦。